downtown this year. 20 of them. Oh! Vince Carter showing you some of the highlight reel. 文斯卡特，扣篮的代名词。他拯救了濒临绝迹的扣篮大赛，却也被人打上了浪费天赋的标签。他是联盟有名的孝子学霸，却为此背上了自私自利的骂名。他曾被整个国家顶礼膜拜，却在跌下神坛后遭到了万人唾骂。这就是半人半神，他既是天神下凡，也是肉身凡胎。毁誉参半就是他22年职业生涯的主旋律。卡特出生在美国的戴通纳海滩，他的童年生活并不只有篮球。童年时期的卡特就是个少年音乐家，他精通萨克斯风、小号以及各种打击乐器。高中时还做过土乐队指挥，甚至收到过大学的音乐奖学金。而到了球场上，卡特也是个不折不扣的领袖与艺术家。高4那年，卡特带领母校夺得了队史第1座6A 级州锦标赛的冠军，而他的表现是场均22分、11.4个篮板、4.5次助攻、3.5次盖帽。接着，他参加了麦当劳全美高中生扣篮大赛，那年他18岁。一扣成名的卡特名字传遍了全美，他收到了多达77份 NCAA 1级联盟的大学邀约，最终他相中了北卡，篮球之神的母校。在北卡，卡特持续进步，大二成为球队主力后，与安托万·贾米森携手连续2年杀进 NCAA 的4强赛，只是都与冠军赛擦身而过。大赛结束后，卡特决定与贾米森一起投身 NBA 选秀。With the 5th pick in the 1998 NBA draft, the Golden State Warriors select Vince Carter. 选秀之夜，卡特在与第4顺位被选中的贾米森互换东家。多伦多成为了卡特职业生涯的第1站。一进联盟，卡特就掀起了一股强烈的北极风。新秀赛季以场均18.3分拿下新人王，2年级直接飙升到场均25.7分，成为联盟首屈一指的得分机器。然而比起飙分，卡特虏获球迷的法宝还是他的扣篮。频频入选10佳好球的卡特急速累积的人气。2000年全明星，2年级的卡特成为了票王。但观众更期待的还是扣篮大赛，不仅是因为当届大赛云集了麦迪、弗朗西斯、卡特等扣篮好手，更因为这是 NBA 睽违3年才再度回归的扣篮大赛。弗老大与麦迪先为大赛定下了基调，但他们很快就成为了卡特的陪衬。360度反向大风车，这个前所未有的扣篮让所有人都像 Shaq 一样目瞪口呆。然而，这一扣不过是这晚视听盛宴的开始。First on the final round. Wait, timeout. Can I take a timeout? Vince Carter getting the timing down with Tracy McGrady. Oh, it's over. It's over, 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over. 在表弟麦迪的助力下，卡特用一记空中接球胯下暴扣杀死了比赛的悬念。扣篮大赛因为卡特在新千年焕发了新生。褪下了扣篮王的光环，卡特接下来面临的挑战就是如何才能带领球队走得更远。1995年才成立的猛龙，起初的3年都在泥泞中挣扎，直到卡特的到来，他们才仿佛看见了救世主。卡特的新秀赛季，球队战绩就有了大幅改观，2年级就率队第1次闯进了季后赛。到了00至01赛季，他们在首轮3-2复仇前一年横扫自己的尼克斯，并在次轮与 AI 领衔76人狭路相逢。前6场，卡特与 AI 的场均得分都超过了30分，两队战成3-3。可就在抢七决战即将打响当天上午，
卡特却独自离开了球队。He made his mother a promise of graduation from college. He made good on that promise. Sunday is graduation day. 早在进入大学之前，母亲就要求卡特一定要完成大学学业。后来，卡特在大3结束就参加了选秀，但为了履行承诺，他利用夏天的时间回校完成了余下的课程，并在2001年顺利毕业。而毕业典礼就在抢七战当天上午举行。尽管顺利的在当天正午就抵达了费城，但当晚卡特表现挣扎，前17投仅有6中，中场前2秒，猛龙还落后1分，手握最后的球权。Carter trying to get free. Carter at the buzzer. No good. And the Sixers hold on and advance to the conference finals. 卡特的绝杀球弹框而出，猛龙队是第一次分区半决赛之旅戛然而止。赛后，卡特成为了媒体矛头直指的对象，抛弃队友，自私自利，成为了他身上扯不掉的标签。自此之后，卡特再也没能在季后赛中证明过自己。01至02赛季，卡特的伤病不断，猛龙成绩也开始不升反降。曾被整个国家顶礼膜拜的加拿大飞人渐渐跌下神坛，管理层也开始对卡特失去了耐心。2003年，猛龙在选秀大会选中了波什，球队的重心已不在伤病累累老飞人身上。感到被冷落的卡特与管理层彻底决裂，于是开始消极怠工。I don't want to dunk anymore. Why not? For what? 04至05赛季，卡特的各项数据都掉到了生涯谷底，猛龙被迫草草将他送走。可在被交易到篮网之后，卡特立刻焕发新生，状态恢复到了巅峰水准。可这也彻底激怒了多伦多人。2005年4月，当卡特第一次以客队球员身份重返加航中心时，他受到了现场观众热烈的欢迎。From North Carolina, 6'6" guard number 15, Vince Carter. 从此，每次卡特回到多伦多，他都会受到这样别致的礼遇。但这也激发出了更强大的加拿大飞人。Carter looking for the win. He buries it. Vince Carter back in Toronto with a bang. Welcome home, top. Carter! That was absolutely great. Carter! Oh, no! Vince Carter comes back once again, 39 points. 只是卡特依旧没能在篮网摸到分区决赛的地板。2009年，在连续2年无缘季后赛之后，决心重建的篮网将卡特送到了奥兰多。尽管回到了自己的家乡，但卡特也已经33岁了，而此时球队也早就有了一位年轻领袖。老飞人开始渐渐明白，是时候卸下自己的巨星光环了。2014年，卡特随独行侠再一次打进季后赛。尽管已经37岁的他已不再是球队首发，但依然是球队最后时刻值得信赖的杀手。首轮第3场，独行侠在最后 1.7 秒还落后马刺2分。13年前，卡特投丢了或许是生涯最重要的一球。13年后，机会再一次摆在了他面前。同样的位置，同样的动作，不同的结果。整整13年，卡特终于完成了自我救赎。时间似乎就是能够改变一切。14至15赛季，在猛龙建队20周年之际，卡特又一次出现在了加航中心上空的大屏幕中。只是这一回，他不再只是个客队球员了。To the fans and the organization, this is the 20th anniversary. I am proud to be a former member of the Toronto Raptors. There's so many great memories here, and I hate that it ended that way. Vince Carter has received a standing ovation that has brought tears to his eyes. At first, a lot of fans started booing, and then they started rising. 实现了救赎，获得了原谅。卸下沉重包袱的卡特又在联盟征战了5年之久，尽情享受篮球纯粹的快乐。Herter gets it back to him, and Vince dumps it for 25,000. Welcome to the Pantheon. 终于，在他43岁的时候 ，UFO 终于决定飞回地面了。
Vince is getting ready to check back in so the fans get their wish. But the news is that the NBA has announced tonight that it has suspended its season until further notice. He's going to take a three and hit it. 这和他22年的职业生涯一般，卡特的结局真的不甚完美。但这又有什么关系呢？跨越了4个10年，他为球迷奉献了无数惊为天人的扣篮，完成了一段跌宕起伏的救赎人生。他既是凡人，也是天神，他永远都是球迷心中的半人半神。